无论是在水池中体验 SPA 或是在药池里面感受效果，有工作和课业压力或是需要透过理疗复健的时候，这些都是很好的管道。不过画面上这些学生并不是单纯在享受，而是在上大学的正规课程，可能有别于其他学校会就是除了泳池以外还有这些设备，可能像主任有介绍，就是可能 SPA 池有一些禁忌或是一些设备的相关的知识，这样子可能出去以后会就是跟别人比的话比较了解这样子。为了要让学生可以在学习阶段就一边学理论一边了解实务操作，嘉南药理大学观光事业管理系建制完善的水疗馆设施，让学生在校期间就可以透过体验操作演练未来进入职场为顾客提供服务可能产生的状况。这个地方这样子的设备，它对于下肢比较没有力或者是有曾经受伤过的这个一些人哈，他的一个复健也好，或者是加强他的一些肌力也好，他们就可以感受到这样设备的一种效果。那由他们实际的有使用过，然后去感受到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我想未来在他们在操作在就业的，如果刚好也是从事相关的一个这方面的职业的话，他就很能够直接的进入到这个整个设备的一个使用的情况。一边学一边做是技职学校的特色，也是希望让学生在理论课程以外兼备有实务经验，让大学毕业进入职场的不适应冲击可以降到最低。记者翁晨、马恩佳、仁德采访报道。